人讲未食五字这粽是破喉唔甘放，虽然讲已经过立春啊，也代表讲这热天进前呢，春天天气是时常变来变去，请观众朋友爱特别注意。讲到今仔日受到这东北季风影响，北部天气有较凉快，到明仔载透早呢，拢爱注意到这低温的情形。到后礼拜三，东北季风开始减弱，温度也会豆豆变悬。拜五台北市天气乌阴，明显变凉冷。所来拜六透早继续受东北季风影响，各地头透早也是凉冷。到后礼拜三，因为东北季风减弱，各地头温度拢会回温。在下周三之前，其实台湾受到东北季风是减弱的状况，所以在白天的高温都是比较偏暖热一点的情形，尤其在各地的高温都可以来到30度。在下周四开始，2月22号，锋面通过，那随后是东北季风的增强，迎风面的北部及东半部地区局部的降雨就会开始的明显。那尤其在中南部的山区，可能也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。大气系博士林德温伫面册打文，讲美国气象预报中心估计今年9月到11月份发生反盛型现象，也就是东太平洋赤道海水温度低过平均温度的可能性达到77%。气象专家裴克明认为，按照目前有的观测资料，也无法度落定论。要以滑动平均连续大概5个月才可以说是这个反盛音。那预期呢，可能就是到年底，大概比较稳当的说，可能是10月到12月左右，大概才有机会变成定义上的反盛音现象。所以现在说什么可能到了夏天或是8、9月会变成这个反盛音，言之过早。裴克明讲，全球这几个月因为盛音现象，尤其加上全球暖化，气温拢较悬。伊认为，比起反盛音现象，现主时较受到关注的是全球暖化的状况，电到影响全球气象的程度是较大。记者郭文良随台北报道。